花开花落自有时，缘去缘来总有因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《翠花的秘密》。昏暗的酒吧里，啊，你输了，说吧，真心话还是大冒险？闺蜜蒋欣高兴地拍了下桌子。我看了下桌子上的骰子，张嘴正准备说真心话。算了算了，大冒险吧，你在我这也没有什么秘密可言。我一脸问号。好一招不讲武德！蒋欣一把抢走我的手机，在屏幕上敲了几分钟。喏，给你。然后扭着屁股离开了卡座。我回想起他刚刚笑得一脸神秘的样子，心里毛毛的，总有种不祥的预感，吓得赶紧解锁。本人女，23岁，丰满迷人，细腰长腿，因家庭贫困，入不敷出，特求富商包养，随叫随到。我不敢置信地看着手机上这行字，气到差点原地去世。蒋欣，你大爷的！叮咚，忽然微信收到了回复。我拿起手机，看着屏幕上那一连串的零，倒吸一口冷气，嘴巴张得越来越大，颤抖着伸出手数起来：百、千、万、10万、10万。我吓得嚎了一嗓子，赶紧瞄了一眼微信备注：顾总。哪个顾总？我大脑疯狂搜索，还没等我想起来，对方又发来了消息：契约结婚。我一脸懵逼，以为自己喝多出现幻觉了。您是？颤巍巍地把这俩字发出去。中宇集团，顾锦之。中宇集团，中宇集团。我一下子清醒了。蒋欣，10几年的闺蜜情就走到今天吧，还没想好怎么跟对方解释，手机又收到了回复：契约婚姻，给你10万，婚后各玩各的，互不干涉。还有这好事？说实话，我内心开始动摇。不对，天上可不会掉馅饼，这么好的事怎么可能轮到我？小心有诈！我心里偷偷想。看吧，刻在打工人骨子里的反诈意识。顾总，不好吧？我小心翼翼地回复，准备拒绝。20万。下一秒，手机上又收到一笔转账。有钱人的臭毛病，动不动就拿钱砸人。再说了，瞧不起谁呢？区20万而已，就想给我扣上一个已婚人士的帽子。我一边骂骂咧咧，一边死死按住自己的右手，生怕一个没忍住就点了收款。很快，对方又发来新的消息，忘记说了，每月20。我看着这条消息，反手一个收款，主打的就是个速度，生怕对方反悔。老公，我们什么时候去领证？我一脸谄媚。顾锦之无语了。明天下午民政局门口见。别下午了，就上午吧，省得夜长梦多。我拿着手机一顿输出，开玩笑，这是搁谁身上不迷糊啊？也就是民政局晚上不上班吧，不然我非得现在拉着这金主爸爸去登记。聊天结束后，我小心翼翼地点开手机钱包，看着余额上面那一串零，掐了掐自己的脸，嚯，真疼！我眼泪差点掉下来，然后又开始一阵傻笑。馅饼居然真砸我脑袋上了黑。洛依依，你没事吧？你不就一破公司，至于吗？再说了，那可是你踹的他们，又不是被辞退，你这也算是跟了个风。完了吧，裸辞！蒋欣从厕所回来，看着我又哭又笑的，开始安慰我。我看着他一脸认真的样子，忍不住上手捧住他的脸。宝贝儿，有你是我的福气啊！说完，我吧唧给他来了个香吻。你不会真受刺激了吧？蒋欣一脸猛地推开我，我把手机递给他，然后使劲捂着嘴，生怕自己笑得太大声。我靠，这一定是在做梦！蒋欣一脸惊恐地看着我，你快掐我一把！说着朝我伸出胳膊。看吧，中国人面对天降馅饼时刻在骨子里的反应。我不客气地使劲掐了一把。卧槽，这是真的！
这居然是真的！蒋欣又哭又笑，跟我之前的反应一模一样。服务员，把你们这最贵的酒给我上来！只见这女的大手一挥，中气十足地喊了一嗓子，颇有点土大款的味道。你干嘛？我赶紧拉住她，听我的，姐妹，不管今晚是不是在做梦，我们先把钱花了，在梦里享受一把有钱人纸醉金迷的日子也好啊！蒋欣在我耳边大喊：“有道理！服务员，把你们这的男模都给我叫过来！”说完，我翘起二郎腿靠在沙发上。事实证明，人有钱了，腰杆是会变硬的。事实还证明，虽然很多人说钱买不到快乐，但是你有钱，别人就会想办法让你快乐。就比如现在，一排帅的吊渣，人均8块腹肌的男模把我和蒋欣围住，一口一个姐姐的叫着，听着就让人快乐，哈哈哈哈哈！我和蒋欣在一声声姐姐中逐渐迷失自我。第二天一早，我被电话铃声吵醒，眯着眼拿起手机，陌生号码，果断拒接。没想到对方又打过来，我一个怒火中烧，死骗子，一大早就打电话，信不信我举报你？我对着电话骂骂咧咧，是我，顾锦之。对方沉默了一瞬，开口回复：你爱谁谁，我不认识你。说完，我一把挂断电话。真烦人，不知道宿醉的人需要充足的睡眠才能恢复精力吗？我在床上翻了个身，准备继续睡。等等，顾锦之，这名字有点耳熟呢，怎么那么像我金主爸爸和未来老公的名字呢？我心里一慌，赶紧打开微信，翻开昨晚的聊天记录，然后战战兢兢、一脸欲哭无泪地打回去电话：喂，顾总，哎，对，是我，洛依依。刚刚我以为是诈骗电话，不好意思，我在你家楼下，10分钟之内，你最好站在我面前。说完，对方一把挂断电话。我愣了2秒，从床上一个飞身落地，穿着拖鞋就往楼下跑去。劳斯莱斯的后座上，我看着坐在我旁边，一身定制西装，气质高雅的顾锦之，尴尬的脚趾都要抠出30两听了。救命啊！早知道先洗个脸再下来了，你就准备这样去民政局。耳边传来个低沉的声音：我不知道该怎么回答。顾总，是我的错，我没提前准备好。我低着头，语气愧疚。俗话说得好，伸手不打笑脸人，先认错，准没错。我知道对您来说，时间就是金钱。您等我10分钟，我上去换件衣服，拿了证件就下来，保证不耽误您的工作。说着，我推开车门就准备下车。小刘，把今天上午的会议延后2个小时。顾锦之忽然开口，冲着前面副驾上的人说道，然后转头对着我：给你半个小时，把自己收拾妥当再下来。你也不想以这富贵样子出现在结婚证上吧？我一愣，怀疑自己听错了。妈哎，你人还怪好嘞！我一脸感激加诚恳地点了点头，赶紧下车往楼上跑去。出了民政局，我看着手上的红本本，整个人晕晕乎乎的。我就结婚了，我现在已经是已婚人士了。想到这，我心里忽然还冒出一丝难过。这张卡给你，以后你的支出都可以刷这张卡。我看着顾锦之手上的卡，好吧，我的难过瞬间消失。真是的，领证这大喜的日子就得开开心心的，难过啥？我赶忙双手接过来，啧，黑卡，何德何能啊！我洛依依也有手持黑卡的一天。我使劲咬了咬嘴唇，生怕一个不小心笑出声。你回去收拾下东西，准备搬到我那里。下午我让小刘去接你。啊，我以为自己听错了。你该不会以为领个证就结束了吧？顾太太，
顾锦之停下动作看着我，不，顾总您放心，这点觉悟我还是有的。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咱主打的就是个诚信服务，分内的事我一定会做好的。我赶忙表明自己爱岗敬业、尽职尽责的工作态度，生怕金主一个不高兴了要我退钱回去。注意称呼，我们已经领证了。顾锦之皱了皱眉头，提醒道：“好的，老公。”下午，我站在顾锦之别墅的客厅里，豪，真的是太豪了。我看着整个客厅简约奢华的装修，吞了下口水。也不知道我不吃不喝几辈子才能住得起这套别墅。我碎碎念：“夫人，您现在就住进来了呀？”小刘一边帮我搬行李，一边笑着回复我：“对哦。”我拍拍自己的脑袋，尴尬地笑了下。对了，夫人，顾总近期需要去德国出差，不会回来。您有任何事情可以联系我，我会帮您解决。出差？我心里一乐，表面上却装得一脸委屈。刚领证就去出差呀？要去多久啊？快的话3周就能回来，慢的话还不清楚。夫人，您也别太难过，顾总肯定也不想跟您两地分居的。但是这个项目顾总非常重视，不得不亲自跟进，希望您能理解。小刘试图安慰我：“啊，哈哈哈，我理解，男人嘛，肯定要以工作为重的。”我赶紧笑着打哈哈，开玩笑，我巴不得他不回来。老娘现在有钱有闲，住着大豪宅，老公不回家，每个月还给你生活费，这么好的日子，我做梦都要挑时辰好吗？想到这，我嘴角控制不住地向上扬起。小刘，今天辛苦你了，你先回去休息吧，剩下的我自己整理就好了。我赶紧把小刘打发离开，生怕再晚一点自己忍不住笑出声。忽然，手机收到顾锦之的消息：“我最近几周需要去德国出差，不会回家。你有事情就联系小刘，他会帮你处理。车库的车你挑你喜欢的开。”其实小刘已经跟我讲过了。我赶紧回复道：“我们已经领证了，所以我觉得这种事还是需要先跟你报备一下。”我看着屏幕上这几个字，心忽然砰砰跳了2下。报备，中宇集团的顾总居然也会给家人报备行踪，我莫名生出一丝害羞。这难道就是已婚的快乐吗？去哪都要跟对方报备一下。我心里忽然一暖，脑海里立刻浮现出顾锦之那帅得惨绝人寰的脸。别乱想！我赶紧摇摇头，可不敢消想我的金主爸爸。那祝你出差一路平安，工作顺利。我赶紧回复，然后一把关掉手机。说来也是神奇，我之所以认识顾锦之，完全是因为上家公司跟中宇集团有合作，而我刚好是这次的项目负责人。当时我还很奇怪，这么一个小项目，顾锦之怎么还会亲自出马？现在看来，全是天意呀！老天爷都看不下去，我一直被剥削，冥冥中安排顾锦之来解救我。后面合作还没正式开始，我就一脚踹了前公司，完了把裸辞。一想到这就生气，当时自己盼了1年的项目经理的职位，眼看着就要到嘴里了，生生的被空降的关系户截了胡。回想自己这几年，每天起得比鸡早，睡得比狗晚，吃得比猪差，干得比驴多，最后比不过老板小姨子一声姐夫。我一个气不过，在任职会议上提了辞职，然后摔门离开，然后还没来得及借酒消愁，就被顾锦之找来契约结婚了。就这样，我成了名义上的顾太太。领证后，我严格遵守互不干涉这一准则，守好自己的底线，绝不过问老公的行踪，不给老公带来任何一点困扰。每天在家安分守己，除了睡就是吃，要不然就是拉着蒋欣出门逛街蹦迪。
日子过得别提多快活了。事实证明，人如果没有梦想，那跟无忧无虑的生活没有什么区别。而我现在根本体会不到打工的快乐，因为打工根本没有任何快乐可言。哈哈哈哈！酒吧里，依依，你努力，多从你家那位身上搞点钱。你姐妹我还等着你救我出苦海呢。蒋欣喝了口酒，一脸哀求地看着我。你看看，自从你不工作以后，面色红润的，头发看着都比以前多了。是吗？我摸了摸自己的脸，然后一脸同情地看着我的社畜好姐妹。你再等等我，我一定想办法多捞点钱，救你出苦海。但是顾锦之已经半个多月没消息了，我连他什么时候回来都不知道。我无奈地说：“你们俩都没联系吗？”蒋欣一脸惊讶：“没有啊。”我一脸淡定地喝了口酒。契约婚姻，婚后互不干涉。我要管太多的话，把我卡停了怎么办？我退休金可还没攒够呢。说的也对。蒋欣点点头。我现在就希望顾锦之的妈妈会像电视里的富婆一样，扔给我500万，让我离开他儿子。我一脸憧憬。妙啊，姐妹！蒋欣冲我拍了拍手，这可是个好办法。我笑着端起酒杯跟他碰了下，音乐声震耳欲聋。我和蒋欣在卡座里扯着嗓子对话，很快酒精上头，我整个人晕晕乎乎的。叮咚，手机传来提示音，我看着手机上金主爸爸的备注，一个机灵，脑子清醒了一大半。你在哪？躺床上追剧呢？正准备睡。咱就是说，千万别慌，主打一个波澜不惊，是吗？对啊，最近要养生，不能熬夜晚睡了。我还在演。忽然，对方传来一张照片，这俩女的的背影好眼熟哦。我拿着手机给蒋欣看，蒋欣看完后，一脸惊恐地看着我。我有点莫名其妙，低头看向手机。我在你左后方卡座，过来跟我碰一杯。我倒吸一口凉气，不敢置信地向后转头。左后方卡座里，那个端着酒杯冲我隔空碰杯的，不正是我那出差半个月、刚刚持证上岗的老公吗？好吧，这下我是真清醒了。问，在酒吧被老公抓包是一种什么体验？在线等。急。依依啊，我们老大刚给我打电话，让我回去加班。你加油。我一脸问号。凌晨1点，你去加个锤子的班。蒋欣拎起包就跑，完全不搭我的茬。我看着他喝多以后跑得晃晃悠悠的背影。蒋欣，跟人沾边的事你是样样不做呀。夫人，顾总请您过去。小刘一脸祝你好运的表情看着我。我害怕地转头看了一眼，那男人靠在卡座里，一副生人勿近的表情，冲我笑了下。我心里一哆嗦，这下可完了。回到家，我大气都不敢出一口，小心翼翼地抬起头看了眼坐在沙发上的顾锦之，他翘着二郎腿靠在沙发上，领带被丢在一旁，衬衣随意地解开了2个扣子。似这男人生气的时候都这么帅，不是跟我说准备睡了？他冷冷开口：“你别生气，听我狡辩，听我给你编。”完蛋，一不小心把心里话说出来了。编？好，我听听你准备怎么编。说完，他双手环胸，靠在沙发上等着我接下来的话。我整个人瑟瑟发抖，心想：喝酒误事啊！我不会才刚刚持证上岗半个月就要被辞退了吧？我钱还没开始赚呢，好日子还没过够呢。顾总，不，老公，这不是我朋友过生日吗？就想着去庆祝一下。呵呵呵，我装得一脸真诚，生怕被他发现我撒谎。过生日，他看着我，一句话不说。我有点慌，眼神飘忽。是啊，我好朋友蒋欣生日，1年就这一次，我就说带他去酒吧庆祝下。
这不是怕你生气，就没告诉你吗？那他拖着长音，男模是怎么回事？男模？什么男模？我大脑疯狂回想，今晚好像还没来得及叫男模呀。库腾老树昏鸦，男模都来我家。顾锦之慢慢吐出这几个字，我腿一软，酒吧那么吵，这都能被他听到。我脑袋晕晕乎乎的，不知道要怎么解释。没想到你的文学造诣那么高呢。行吧，傻子都能听出来他在挖苦我。那个就是个玩笑话，你别当真。我开始打哈哈，还好之前叫男模的时候没被他发现。可能是今晚的酒跟往常的不太一样，后劲越来越大，我整个人都开始上头。见顾锦之不说话，我索性开始摆烂，一屁股坐到他旁边的沙发上。你呢？你又为什么会出现在酒吧里？你出差回来也不告诉我一声，你有没有把我当你妻子？我开始了一连串的反问，他被我忽然的转变吓得愣了一下。我今晚的飞机才落地没多久，看吧，回来也不说先回家，第一件事就是去酒吧鬼混。顾锦之十分无语，我朋友叫我过去有点事，看吧，你朋友叫你去酒吧就可以，我朋友过生日就不可以去酒吧，只许州官放火，不许百姓点灯。我开始反向噗，顾锦之转头看向我，张了张嘴，我赶紧持续输出。你平时不在家，电话也不打，消息也不发，这么大的房子，我一个人住着多害怕呀，空荡荡的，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。我找我朋友出去散散心有错吗？说着，我还闭上眼睛，假模假样的嚎了2嗓子，但是没想到酒精上头，眼睛闭上的那一刻，天旋地转的。我一下子就倒到顾锦之的怀里，闻着他身上清冷的木质香，看着他衬衣领口露出的锁骨，我默默吞了口水。这男人可真要命，酒壮怂人胆。我一个没忍住，抬手一把捧住他的脸，开始揉搓起来。顾锦之一脸惊恐，想要打掉我的手，但是又怕松手会把我摔下去，只能任由我揉搓。嘿嘿嘿，还怪可爱的。我傻乎乎的开始笑，然后使劲抬头，撅起嘴巴，开始往顾锦之身上凑。这下可给他吓坏了。洛依依，你清醒一点！他边喊边躲，一脸惊恐加嫌弃。下一秒，哦，我吐了！我居然吐在了顾锦之身上，这场面可真刺激。洛依依，我被吓得一激灵，从他怀里滚了下来。这下我看清楚了，顾锦之现在的表情除了嫌弃和生气，已经没有其他了。我这下应该真的要彻底失业了。喝酒误事啊！我认命地往地上一躺，一整个不省人事昏睡过去。第二天早上，我一睁开眼睛，昨晚发生的一切就开始在脑海里自动播放。救命啊！我气得哐哐砸床。如果我有罪，请让法律来制裁我，而不是对金主爸爸发完酒疯的第二天还要面对他。但是他应该已经去上班了吧？我心存侥幸，赶紧开门往楼下跑。客厅里几个工人正在砸墙，我一连猛地走下楼梯，拦住一个工人：“你们，是我让他们来的。”一个熟悉的声音从身后传来：“呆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他咋还不去上班？我让他们把酒柜拆了。”顾锦之走到我身后，轻飘飘地来了一句。我满脸问号地看着他，然后忽然意识到什么，羞愧难当，赶紧低下头。如果地上有个缝的话，我现在应该已经在缝里了吧？顾锦之坐到沙发上，我新换的地毯怎么样？我头都不敢抬。好看。我听到顾锦之轻轻笑了下。天啊，毁灭吧！这种宿醉后的修罗场，我可真是不想再经历了。我仔细想了下，你昨天说的有道理，
我确实不该就这样把你自己放在家里，也不该限制你出去找朋友玩，是我的问题。顾锦之忽然认真地对我说。我有点震惊，他这是在给我道歉吗？天哪，金主爸爸给我道歉，何德何能啊！但是你不该骗我，而且时间太晚了，你喝的也太多了。顾锦之继续开口，傻子都看得出来他在给我台阶下。我就坡下驴，结结巴巴的赶紧解释，是我的问题，昨晚没看时间，我也不该骗你，下次不会了。气氛安静了一瞬，那就扯平了吧。昨晚我凶你，你也吐我了一身，救命！死去的记忆忽然开始攻击我，我赶忙点点头，心里暗暗庆幸，还好没有被离婚。昨晚的事好像就这么过去了。我吐了口气，坐到旁边的沙发上，忽然感觉我们两个之间没有之前那么生疏了。对了，你怎么今天没有去上班？我忽然想起这件事，我已经连续出差很久了，铁人也是需要休息的。顾锦之有点无奈，而且我们下午要回老宅吃饭。老宅？我不明所以。我爸妈家。顾锦之淡淡地说。你爸妈家？我喊了一嗓子，给顾锦之吓得手机都掉了。天啊，没想到这么快就要上演他妈拿钱羞辱我的画面了。我一整个大兴奋，满脑子都是该要多少钱才合适。你别紧张，就是简单吃个饭，把你介绍给他们。顾锦之以为我太紧张，还试图安慰我。嗨，主要太突然了，我一点准备都没有。我装作有点吃惊的样子。没关系，你要觉得不方便的话，我们可以改时间。顾锦之一脸我理解。大哥，你知不知道，你的善解人意是我致富路上的绊脚石。不用，就今天。我赶忙站起来，生怕错过了这个好机会。顾锦之有点奇怪地看着我，眯起了眼睛。嗨，怎么好让长辈迁就我们呢？既然约好了，我们就去吧。我满脸尴尬地解释，生怕被怀疑。好在他没想那么多，只点了点头。中午吃完饭，我们先去商场买点东西再回去。好。我点头如捣蒜。所以中午吃什么？他忽然看向我，我被问得一脸懵。大哥，这你家？你问我，点外卖吧。我掏出手机，虽然很多餐厅没有进去过，但是在外卖软件里，我们已经是过命的交情了。我赶紧划拉屏幕，想找个配送费便宜点的商家。你看看，住别墅区就这一点不好，配送费嘎嘎贵。顾锦之叹了口气，算了，中午也回家吃吧。老宅餐桌上不是说晚上才回来吃，怎么中午就回来了？顾锦之的妈妈忽然开口，她穿着件黑色长裙，戴着整套的珍珠饰品，整个人都透着一股女强人的强势。反倒是顾锦之的爸爸，一直笑容可掬的，时刻关注着自己老婆的情绪，还一直安慰我不要紧张。说实话，见到顾锦之妈妈的第一眼，说不紧张是假的。但是电视剧里那些恶婆婆好像都是这样的，强势威严，然后动不动就拿钱甩给女主，让她离开自己的儿子。想到这，我忽然还有点开心，没准今天我就能一步到位，直接实现我后半生躺平的心愿了。没人做饭，我们就回来吃了。顾锦之边夹菜边回答。没人做饭，他妈妈眉头一皱。看到这，我心想，机会来了。是的，阿姨，我不会做饭。我赶忙回复，心想，快拿钱羞辱我，让我离开你儿子。你跟他结婚不是为了给他做饭的。顾锦之妈妈瞥了我一眼。我有点懵，这怎么跟电视剧里演的不一样呢？你就不能找个保姆？他继续开口，一脸嫌弃地看着顾锦之。我还没来得及找，而且最近家里在装修，晚2天再找。顾锦之解释道。装修？
我把酒柜拆了。说完，顾锦之似笑非笑地看了我一眼，我赶紧低头，下一秒又忽然意识到什么，赶紧抬头，故作镇定地说：“她嫌我喝酒太多，撒酒疯。应该没有哪个婆婆能容忍自己的儿媳妇是个酒鬼的吧？谁还没点爱好了？难道只有你们男人才能喝酒？”顾锦之妈妈脸上的嫌弃藏也藏不住，这都没踩到雷点。我一度怀疑自己的耳朵出了问题，这是什么逆向操作？我忽然乱了阵脚。你叫洛依依对吧？她看向我，语气比之前温柔了许多。我呆呆地点了点头。按理说，你们领证了，你就该叫我妈了。但是因为你们还没办婚礼，也没有改口仪式，所以你先继续叫我阿姨也可以。你们俩看什么时间合适，我们去拜访下你父母，商量下你俩婚礼的事情。顾锦之的妈妈持续不断地在输出，主打的就是个明事理的婆婆形象。我看她这个样子，电视剧里的狗血剧情，我估计是体会不到了。我整个人都开始沉浸在拿不到钱的悲伤中。后面顾妈妈以那边还在装修为由，直接让我俩这段时间先在老宅住着。晚上，我和顾锦之看着房间里的双人床，陷入了沉思。你在床上睡，我去书房睡就好。他率先开口。很好，看来他也没有想跟我同床共枕的意思。我提着的心放了放，赶紧点头。我坐在床上，看着顾锦之抱着枕头出了房间，刚想躺下，就听到顾妈妈的咆哮：“你给我滚回去！刚结婚就分房睡，像什么样子？”下一秒，顾锦之抱着枕头冲回房间，一溜烟地跑回了床上。果然，还是要一物降一物啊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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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看着顾锦之那狼狈的样子，实在没忍住，笑什么笑？他白我一眼：“你瞅瞅，这咋还急眼了呢？”我撇撇嘴：“那今晚怎么睡？”顾锦之低头笑了下，凑过来：“那只能一起睡了。”顾太太，我心里一慌，胳膊交叉，赶紧捂住胸口：“顾总，这不合适。而且你别忘了，我们只是契约结婚。虽然我喜欢看帅哥，但这并不代表我是一个随便的人。”我一脸正气，表情坚定的像要入党一样。“很好，看到你对我没有非分之想，我就放心了。”顾锦之一脸放松的躺了下去。“你礼貌吗？你才对我不要有非分之想，这是38线，你可别越线。”我气呼呼的用手在床中间一比，然后顺着床边躺下，跟他拉开距离。可能是白天太累了，我脑袋一沾枕头就睡了过去。第二天一早，我还在梦里一脸陶醉的摸着酒吧男模的8块腹肌。“你摸够了没有？”耳边传来一个熟悉的声音。我不情愿地睁开眼，然后发现自己整个人像八爪鱼一样挂在顾锦之身上，手还摸着他的胸口。难道刚刚在梦里，我摸的是他的腹肌？我战战兢兢地抬头，一下子就对上了顾锦之幽暗的眸子。“呵呵，那个，我说我平时睡觉不这样，你信吗？”我声音发虚，然后赶忙把翘在他身上的腿放下来，翻到床的另一边。顾锦之坐起来，幽深的眼眸含着点笑意：“没关系，可以理解。”说完，笑了笑，下床洗漱去了。理解？理解什么？他该不会以为我跟外面那些觊觎他身体的女人一样吧？开玩笑，我在意的只有钱，好吗？男人只会影响我拔刀的速度。早饭过后，顾锦之去了公司。顾妈妈因为我早上下楼喊的一声妈，激动地把传家玉镯都给我戴上了。我整个人受宠若惊。本着拿人钱财替人消灾的工作准则，我在老宅的这段日子时刻保持着自己贤内助的人设，跟顾锦之的爸爸妈妈相处得极其融洽。顾锦之最近也没有出差，
每天朝9晚6的上下班，而他对于我每天早上四仰八叉的独特睡姿也已经见怪不怪了。我也懒得去掩饰，每天都乐呵呵地跟顾锦之的妈妈玩在一起，不是去逛街，就是去按摩，完全不存在人家说的婆媳问题，关系好到让顾锦之都开始眼红。有的时候，我甚至会生出一种这是自己真实生活的错觉。但是美好的日子总是短暂的。餐桌上，顾锦之提出今晚要和我回自己家住。儿子，不然你自己回去呢？顾妈妈拉着我不撒手。是啊，老公，你去上班以后，我自己在家很无聊的。我赶紧附和，主要是因为顾妈妈已经是我的第2个金主爸爸了，我实在是舍不得离开。忽然，手机震动了下，我一打开微信就看到了顾锦之的转账信息，10万块，说你要跟我回家。我麻溜地点了收款。妈，我觉得我们回去住几天也是可以的。是啊，老婆，总要给他们小夫妻留点2人世界的空间吧。顾爸爸赶忙搭腔。可是，别可是了妈，你还想不想抱孙子？顾锦之拿出了杀手锏，这句话就相当于王炸底牌。毕竟老两口每天都会把抱孙子这句话挂在嘴边，也正是因为这样，我和顾锦之每天都在想各种借口去搪塞老两口，托他们的福。两人之间的默契在这段时间内飞速提升，革命友谊也愈发深厚。路上，怎么这么突然要回去？我有点奇怪，再不回去，老爸就要砍了我了。顾锦之边开车边回答：啊，我不明所以，自从你回去了，老妈每天都跟你腻在一起，老爸早就有怨言了。你看不出来？我仔细回想，好像也是，怪不得吃饭的时他老爸一个劲地撺掇我们回自己家，原来是有私心。我后知后觉，现在才意识到。回到别墅，我正准备上楼收拾东西，哎，客房还没装好，顾锦之拦住我，眼神飘忽。怎么客房也要装修？想顺便换个装修风格。这段时间，你还是先跟我一起睡主卧吧。顾锦之满脸不自然地说：好啊，我痛快答应，就答应了，不然呢？之前不也是一起睡的吗？我奇怪地看了他一眼，转身上楼。第2天一早，依旧是在熟悉的怀里醒过来。不同的是，这次2个人明显有点慌张，尤其是顾锦之，耳朵都红了，一把推开我，赶紧跑出了房门。可能是因为这个家里只有我们2个在，还不太适应，我心里想着，然后伸手摸了下自己的脸，怪烫手的。早餐过后，顾锦之像往常一样去了公司。我在家待着实在无聊，便想着去商场给顾妈妈买个礼物。毕竟第1次见面的时候什么都没准备。我正站在香奶奶门口犹豫到底是买个包还是买件衣服时，大学的死对头突然出现。对，没错，就这样巧呀，这不是我们的系花洛依依同学吗？夏琳尖着嗓子喊了一声：好久不见，你们先逛，我还有事先走了。开玩笑，我1 vs 3，想想都头大，满脑子都是赶紧跑。别走呀，老同学这么久不见，怎么不得叙叙旧？走，去喝咖啡。还没等我拒绝，已经被3个人拉到了咖啡厅。我认命地坐在椅子上。我刚刚看你在店门口站了很久，是在犹豫价格吗？夏琳抿了口咖啡，开口问道：哎呀，毕竟是奢侈品，一个包就要几万块，打工人犹豫下很正常啊。又不是每个人都像你那么好命，嫁了个好老公，每天除了购物就是 SPA。 我看着坐在夏琳旁边的大胸姐和高马尾，从大学的时候他们3个就每天形影不离，这都毕业2年了，居然还在联系。
我不由得开始佩服他们之间的友谊。你现在做什么工作呀？见我不开口，夏琳继续问道。我刚离职没多久，现在在家休息。我如实回答。那你现在是无业游民呀？大胸姐喊了一嗓子。我默默翻了个白眼，没说话。细花又怎么样？毕业后不照样是给老板打工吗？女人呀，干得再好也不如嫁得好。你看夏琳，她老公可是大公司的副总经理呢。是呀，她老公可疼她了，都不舍得让她出来工作。我看着大胸姐和高马尾两个人在那你一言我一语的，国粹都快忍不住爆出口了。我压了压火，赶紧拿出手机给顾锦之发消息：大哥，江湖救急，速来。然后发了个定位给他，对面3个人还在那叽叽喳喳地炫耀夏琳的老公。我白眼一个接一个的，时不时地看下时间，想着顾锦之怎么还没到。哎，快看，好帅呀！高马尾忽然加起了声音，我鸡皮疙瘩掉了一地。转头一看，顾锦之一身高定西装，模特一样款款向我走来，一看就气质不凡。我看着他离我越来越近，心里忽然开始紧张，小心脏咚咚咚狂跳。他今早就穿的这身衣服吗？早上没觉得这么帅呀？我摇摇头，赶紧拉回了思绪。洛依依，抓住机会，能不能反杀就看这把了。我赶紧站起来，夹起嗓子，老公，然后一扭一扭地冲顾锦之走过去。我明显看到顾锦之的眉毛抖了一下，然后停下了脚步。我3步并作2步，赶紧跑到他身边，一把挎住他的胳膊，生怕他跑了。大哥，江湖救急呀！我小声哀求。你搞什么鬼？我开会开到一半就跑出来了。顾锦之皮咬着牙，小声问我。我看着他动也没动的嘴巴，牛逼，这哥们绝对学过腹语，帮我打个配合。我冲他使了个眼色，然后挎着他往座位上走去。忘记跟你们说了，我也结婚了，这是我老公。说完，我一脸幸福地靠在顾锦之肩膀上。老公，快打个招呼，这些都是我大学同学。你们好，顾锦之，依依的老公。顾锦之接收到了我的信号，这个名字怎么有点耳熟呢？大胸姐小声地说：啊，呵呵呵，没错，他就是中宇集团的总经理顾锦之。我故作害羞，正的哦，可不是什么随随便便的副总经理。我嗓子夹得不能再夹，我甚至能感受到顾锦之的胳膊都在微微颤抖。老公，我刚刚逛街看见了几个包，还没决定选哪个呢。成年人不做选择，喜欢就都买。很好，顾锦之已经完全掌握了如何让其他女人嫉妒我的精髓。我眼泪差点掉下来，真是给我长脸呐！那我们就先走了，你们慢慢逛。我觉得炫耀的差不多了，是时候离开了。没想到顾锦之不这么想，先失陪了，还要先去帮我老婆拿包。你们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在这家商场的任何消费都可以挂在我账上，自家的商场不用不好意思。说完，搂着我转身离开。天哪，谁懂啊？姐妹们，这种扬眉吐气的感觉。我宣布，此刻顾锦之在我心里2.8米。我感动的就差给他跪下了。他一路拽着我来到地下车库，我仰头看着他，眼里崇拜的小星星都快冒出来了。顾锦之，你知道你刚刚有多帅吗？长得帅就算了，还这么有钱，你刚刚在我心里的形象别提多高大了。顾锦之被我夸得不好意思，眼睛都不敢直视我。我看着他戴着眼镜，脑海里忽然蹦出我刚刚开会开到一半就跑出来这句话：不好意思啊，我刚刚太鲁莽了，没想那么多就给你发消息了，肯定耽误你工作了吧？我后知后觉，忽然开始后悔自己太鲁莽了。没关系，
反正公司离这也不远。他边给我开车门边回答：“我今天确实有点胡闹了，耽误你工作不说，也没问你愿不愿意，就直接让你过来了。你怎么知道我不愿意？”他忽然弯下身子凑近我，盯着我的眼睛说。我一愣，他这是什么意思？我看着他的眼睛，忽然开始紧张，脸也跟被火烧一样，火辣辣的，又红又烫。我猜的。我一把推开他，坐进车里。顾锦之笑了一下，走到主驾驶位。你跟他们关系不好吗？他忽然问了一句。对呀，大学4年的死对头。为什么？顾锦之刨根问底。还不是因为他喜欢的男生跟我表白了，他气不过就开始处处跟我作对。我生气地捶了下包。跟你表白了？顾锦之声音有点冷。那你答应了吗？没有，我们俩就是好朋友。好朋友？你的意思是你们俩还有联系？怎么还有点阴阳怪气呢？还好，有联系，但是不频繁。我实话实说。那他知道你结婚这件事吗？顾锦之继续追问。不知道啊，这有什么可讲的？况且我们又不是真的结婚。我不以为然。忽然，顾锦之一个急刹，我被安全带勒得连连咳嗽。可嗨，你闯红灯了，刹这么急？下车。顾锦之面色铁青。啊，我懵了。洛伊，你都已经结婚了，还要跟之前跟你表白的男人联系吗？顾锦之咬着牙问。我没有啊，我们很少联系。我赶忙解释。顾锦之深吸一口气，转头看向我。你真的认不出来我吗？我这下是真懵了。我们之前认识。顾锦之眼光暗淡下去。你下车吧，打车回去，我要回公司开会。我莫名其妙地下了车，不知道到底哪出了问题。晚上，我把事情的来龙去脉告诉了蒋欣。姐妹，他不会是喜欢你吧？蒋欣一副情感大师的样子。姐妹，什么都只会害了你。说完，我一把挂断了电话。果然，什么都指望不上他。晚上，顾锦之第一次夜不归宿，我自己躺在床上辗转难眠，实在气不过，半夜忽然坐起来。不是，我到底哪惹着他了？我开始一点点慢慢回想。行吧，咖啡是下午喝的，人是半夜疯的。就这样，我一晚上没睡，直接顶着个黑眼圈回了老宅。哎呦，你瞅瞅这大黑眼圈，年轻人要注意节制。顾妈妈边笑边说。来，快把这汤喝了，炖了一晚上了，一大早就给你打电话让你过来，就怕炖久了就没效果了。喝了它赶紧给爸妈抱个孙子玩。你看隔壁刘叔叔家。妈，我忽然开口打断了他的话。我跟顾锦之吵架了。顾妈妈愣了一瞬，拉着我坐到沙发上。小夫妻哪有不吵架的？把话说开了就没事了。你跟妈上楼，妈带你看个东西。晚上，我听到门响，一溜烟的就往楼下跑。顾锦之看见我，愣了一下。你怎么这么晚回来？我主动开口。加班。不出意料，冷冰冰的回复。那你昨晚怎么没回来？睡办公室了？依旧是能冻死人的语气。我深吸一口气。你确定你要继续这样跟你的救命恩人讲话？顾锦之停下了脚步，不可思议地转头看着我。你都知道了？我翻了个白眼。要不是妈告诉我，你准备就这样继续憋下去吗？还搞什么契约结婚？土不土？那你还答应我？顾锦之嘟嘟囔囔。时间回到5年前，有天中午，我上课经过一个湖边，看到一堆人在岸边围着，跑过去才知道有个小孩不小心落水了，有个大学生跳下去救人也溺水了。岸上围了一大圈人，愣是没有一个会游泳的。我害怕出事，脱了鞋就跳了下去，费尽力气把人拖回岸边，全靠上面的人把我们拽上去。上岸后缓了一会，我一看时间来不及上课了，
还没等他们醒过来，我就穿鞋跑了。谁能想到呢？现在我的契约老公就是我当时救的大学生。不是，你当时不会游泳还往下跳，我不理解，谁不会游泳了？我那时候是脚抽筋了才溺水的。顾锦之忙着反驳我，那你是怎么认出来我的？妈没给你看学生证？顾锦之反问。还好你当时掉了学生证，要不然我找都找不到你。不然你以为我们中宇集团为什么会和你们那家小公司合作？还是因为我一直在关注你，才想办法让你认识我的。我被顾锦之忽如其来的直白搞得心里一颤，心里泛起一圈涟漪。那你为什么当时不找我？我结结巴巴地反问，这不是觉得有点丢人？一个大男人居然被个女孩子救起来。顾锦之低头回答，我没忍住笑了出来。忽然，顾锦之快步走到我面前，一把搂住我的腰，低头盯着我。所以，你现在都知道了，是不是该跟我道个歉？我被他的低音炮迷得七荤八素的，想也没想的就点了点头。我为什么要跟你道歉？我后知后觉，因为你结婚后还在跟别的男人联系。大哥，我真没有，而且我又没认出你，你也没告诉我实情。你当时跟我说的可是契约结婚，互不干涉。那现在不是契约结婚了？顾锦之满眼温柔，直勾勾地看着我。我被盯得不好意思，赶紧低头。没想到这男人居然一下子捧住了我的脸。我看着不断放大的顾锦之，伸手捂住了他的嘴巴。他被迫停下，眼里全是疑问。有些事我要先跟你说好。我支支吾吾。顾锦之示意我继续说下去。首先，别的女孩生气了会跟你撒娇，我不行，我会说脏话，还会跟你犟到底。顾锦之笑了下，点了点头。其次，你骗我感情可以，但不能骗我钱。我一生能爱好多个人，但实在挣不了几个钱。顾锦之这下是真忍不住了，笑得眼泪都快出来了。祖宗，你是不是忘了？你现在的卡还是我给你的，我骗你什么钱？小财迷。也对，我后知后觉，我的命都是你救回来的。你跟我在一起，我的钱不就都是你的钱了？是不是傻？顾锦之语气宠溺。对哦，我之前怎么没想到？哈哈哈！我猛地抬头，冲着顾锦之笑得一脸灿烂。他忽然低头吻了下来，气氛不断升温。他忽然停下，眼神炙热。圆房的价格怎么算？干！这老公能处，知道这是另外的价钱。我踮起脚，搂住他的脖子，不然赌上你的下半辈子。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过去终将会过去，但故事已然成故事。您的点赞和订阅就是我更新的动力，期待您给出任何建议。我们下个故事不见不散。